欢迎大家收看乔林日志。一二三，大家好，欢迎收看今天乔林日志。今天乔林日志来到新加坡的麦当劳，因为今天要跟大家介绍的就是新的汉堡，叫做 Ninja Chicken Burger。 OK， 它是忍者 Chicken Burger， 它的包装很特别哦，整个都是黑色，然后打开里面有一个紫的包装，然后它是蓝色紫白色包装，然后打开再打开，我跟你讲它是黑色的，黑色的哦，就跟台湾之前的汉堡跟黑色汉堡好像一样，其实台湾那个时候颠倒，它黑色汉堡是牛肉，它这次的黑色汉堡是肉，然后可是它还有那个忍者 burger， 它是牛肉的，可是它的面包就是一般普通黄色面包。Let nothing stand in the way of hunger. Juicy beef patty with signature teriyaki sauce. Crispy chicken thigh with sweet nanban sauce. Honor your appetite with the Samurai and Ninja Burgers today. 里面是高丽菜跟这种大黄瓜，然后再鸡肉加腌制的样子。先吃一口啊。它的鸡肉的那个酱汁很多，然后感觉很像在吃糖醋里脊的感觉，然后它的高丽菜是脆的，然后搭上就是湿湿润润的鸡肉酱很好吃。光这个啊，忍者鸡汉堡，我不知道中文全名应该怎么翻译，它价格我大概会给九分，给大家做参考咯。再来就是它现在有一个，在台湾很早就有，就是海苔的那个摇摇粉，对，就是 seaweed，然后他给的袋子长这样子，长这样子，然后所以你可以丢你的薯条下去，丢下去了，然后再加这个海苔粉，再加这个海苔粉。好，均匀的摇后呢，就长得像这样，给大家看，里面长这样啊，掉了，好啦，就这样哈。它海苔味很重，然后它是有加盐的海苔，我有点像吃那种，就是日本那种淋在饭上的那种，三岛香松之类的味道。就是大概9.5分，麦当薯条真好吃。好啦，我要好好享受我的麦当劳。薯条吃完啊。好，今天这样子，忍者鸡肉汉堡是8.9元，然后它是搭配 large 的薯条，然后我是点可乐，对，那这样麦当劳是8.9元，然后给大家做参考哦。这个是新币，新加坡币哦 ，SGD， 喜欢我的影片的话，记得按赞、按订阅、按分享哦，还有记得开启小铃铛，我有影片上传的话，会第一时间通知你哦。